今天是在西安的第三天，首先来到的是陕西历史博物馆。前广场是开放式的，正对着博物馆入口，左手边是寄存背包的地方，右手边是游客服务中心等服务设施，中间设置了不少饮水台，很方便大家。这里进博物馆一定要用身份证，我们出示预约二维码没进去，又来到了这里，用身份证照片换了纸质票，所以没带身份证的朋友不要着急，先去换纸质票再去排队，耽误了一个小时。哪有一个小时，没有显示，怪我起的晚。今儿个只能走马观花走一遍了。哇塞，这个也好庞大，但是没武汉那个大。嗯，古董这儿肯定是最离谱的。啊，怎么都有点。看一下地图，我们来看一眼。我们是屈原大厅，正前面国宝。进博物馆大门左侧分别有游客服务中心和租讲解器的地方，讲解器归还也是在这里。他这个还带屏幕的，还带视频的，这个押金100，每三个小时30。第一陈列馆可能是王炸之类的。对，他要限流了，是吧？蓝田人，妈呀，头盖骨！看这小洞。哦，这是文明开局的时候。啊，对对对，就在那儿。哎，史前艺术，赫宗周，周朝了。啊，好多人啊。由于一展馆人实在太多，我们中途退出去了，先去了楼上的第二和第三展馆。你看吧，人家给那些取名字叫排忧勇，排忧勇就是唱歌的，然后杂技啊，唱戏的那些，很有道理。但这些造型对研究当时的衣服的话就可以了。对对，穿什么样，他用什么样的装备，你看这样的木质盾。哎，看见那个没？机械结构。对，哇，这干啥使啊？就是扎马扎人啊，放那个石板。哎，那个暗器，暗器，对，啪嚓一把。对对对。哎，果然就是这边的青铜器，它的花纹会更多。这应该也是木门彩绘的，而且上面有金，有贴金。这人偶比较多，这边。网上都广明寺先是在手办世家。啊，手办世家，好的。看官特别想进手办。这都是南朝、西魏、北朝的东西。这叫汉朝以后，还没到那个唐的时候。这有个大佛像。这个是什么？南北朝啊。我们昨天去那个地方，真没白去，我觉得非常值得。这个是南北朝。就是那个碑林。北周。二展厅完事了，三展厅。啊，其实我觉得这儿不太好的一个地方是，它允许那个导游来接团儿，所以导致人很集中，有的地方就你不好看。他们是砖里头堆土。堂堂的。啊。唐朝安成明德门遗址，上了金箔的那个。大门上那个吧。这个你得拍一张。唐三彩，哇塞，他们好华丽，好胖。高情商，好华丽，好富贵；低情商，好胖。这是啥呀？三彩仓。都是还是那些小玩具，那个小狗狗，那看着像金毛。中华田园犬，谢谢。那会儿我们这儿没金毛哈。金毛是上个世纪才出来的，但是我说那个姿态很大。浓厚的就是这个蛮有西方的这个雕塑特征，特别写实那种。他们那会儿已经可以做这么复杂的花纹，我觉得考古学家挖这些丝绸的时候都心理压力很大。这片都是三彩，唐三彩。看人家都考证，第一个是低层铅粉。我靠！对，来看他们的花，他们的眉毛有这么多样式，点唇式，研究的好详细。我不敢看他的眼睛，
他是一个，那不很像那个谁吗？像谁啊？那个大唐秘盒里面的啊。他们的人雕的实在是太，也手办王。你看那个神态。这你说是日本偶都不一定，因为那个。哦，对，就这个，对吧？啊、哦。就是首先和日本人后来的发型不就穿了穿了这个发？对对对。对。他们好喜欢马呀。因为马是那会儿的，就跟你现在你有一匹好马，就相当于像兰博基尼、劳斯莱斯、法拉利是吧？这道理。其实还是在那边没有见过，比如这东西在那个形状是，楚国就没有，形制上就比较形状对是不一样。其实，在一些花纹上能看出明显的区别。这就是蜗牛，这是蜗牛，对，就是蜗牛。岐山臊子面，这个深入，它应该是在那儿挖出来的吧？那个是？那个是哦，看着好像。但应该不是，可能是。那你说他干什么？让我看一眼啊。战车上的，放在车轮外侧，固定车轮，保护车轮的作用。来，这是战甲。啊，石铠甲，石头。这里还有临时展览，我们赶上了怀旧时光。有点不巧，国宝展厅就剩一个虎符在展，剩下的还有唐代壁画珍品展和大唐遗宝展需要付费看展，但是当天我们的时间也是有点尴尬，选择了放弃这两个展。这有点早呀，感觉这花这200-400感觉就不完善了。没这感觉吗？对，1-7，但是有两个展厅你都看不了。他只是展了个大概。对，你现在花你3点钟就不花了，你自己决定了。是啊，你现在你这个选择就非常的很难了。这里展品实在太多，我也记不清对应的展馆了，实际的内容要比我展示出来的多得多，展品文物也比较有趣，多是生活物品，同样适合小朋友来看。陕西历史博物馆也是线上预约的方式，每天10点、11点、18点、19点放票，也就是说每天有4次预约同一天看展的机会，多刷刷总会有的。陕西历史博物馆的文物时间跨度很大，摆放的也很密集，眼睛有点不够用，是需要耐心来好好体会的。但是人太多了，有点挤，也有点热。有朋友说新馆要开了，预约不上的小伙伴也别着急，新馆开了再去，体验会更好。中午在博物馆附近顺便吃了碗面，就去做汉服妆造了。来这里之前根本没想过这件事儿，到这之后满街的汉服诱惑很大，没有试过的推荐在这里体验一下。这个人闹瀑布，下面给你闹水雾向上。对，我在这儿已经有那个水雾喷过来了，已经。这是个大公园。对，这个景还是真不错的，人造景。不知道还以为哪个景点好贵啊，看起来上不起的样子。这边不让过，他让你绕一下啊，这不就差评的原因吗？啊，不让走。同样你既然修嘛，你好歹优惠一下啊。对，怎么去对面啊？对面能去吗？对面都在绕一下是吧？啊，好，谢谢。这儿吗？他让从那边绕，这有好多黑天鹅。他们有打光，应该是有专业的设计啊，对，要打光。这有地图，他们这地图挺好看。哎，好赞呀！这还可以，就是单纯从票价上，有点贵了。景致可以。对。这里面各种小沙小瀑布。哇塞！对，成本还是挺高的。
没有，这会儿我妆一时半会儿花不了，涂这么厚。妈呀，这栏杆都站满了呀！对，栏杆站满。是不让这过不去，不行，咱别进去，进不去。他们主要是下面那个河滩。哦。这地儿谁弄的？是。全是拍照的，对，看看这全是拍照的。如果谁想来拍照的话，来找这儿就可以了。好看，真的好看。没有，那是荷花池。我前面还是水啊。啊，哇，这个倒影啊，好漂亮。哇塞！哇，这大湖，这是人工湖还是自然的湖啊？这还是个小镇呢，感觉啊。故意弄的。那个商业小镇啊。填了一个房。哇塞！我觉得他们好会搞沉浸式啊。糖啊。贞观号天后。对。啊，可以坐船，好像是啊。对，可以坐船游湖。啊，这灯好看啊！哦，晚上可能拍不太好看，可能拍的不太好看，但是还是很好看的这里。对，这晚上来好看哎。你看我选的这是个什么日子？是啊，昨天多好呀、啊！是啊，好大的雨，也是个。纪念对吧？嗯，这地方小秋千看看。哦，对对，哦对，那小孩玩了。对，你要不要荡一个？我不要，这天荡啥呀？小秋千，小孩肯定想荡到前头去，站到喷泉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啊，你挺会想，他们挺会玩。大水车，挺好。哎，这还这桥还可以踩过去。就是会动的，你千万别踩。那、哦、我知道。你一会儿就掉水里。那它还有很多的温馨提示。对，整体服务是属于上档次的水平。那个广播会一直讲，就是要钱还是要挺狠的。对，又说，他其实天不下雨的话，给你设了很多很多可坐的地方。对，可以休息的地方。对，你如果当是一个当地来游览名胜古迹的人，你觉得这肯定是要骂人的。对对对，这票价其实你不拍照，它不只是不值。大唐芙蓉园真是蛮漂亮的，而且面积很大。我们去的时候又下雨，很多地方都没有来得及仔细去逛。建议去之前仔细看一下他们的公众号，里边有大型演出的，买演出票的话是包含门票的。另外我看也是有免费表演，公众号上详细列出了演出地点和时间，内容很丰富，但是很遗憾我们去的时候下雨没有看到。第一次和娘娘吃饭，你奶奶你得付费啊，啊你就付了哈、啊，您请我吃饭，100块钱可以请娘娘吃顿饭。皇上是破产了吗？嘉诚是没有这样的吃，好吃，好玩。这吃饭不给纸，可能是一种习惯，蛮少。这有纸，蛮有看的。嗯，是。吃了好多家都没给纸。今儿是第一家。两家给了，老是有一家忘了是哪家了，这好像是习惯、都不得，无所谓，这种叫入乡随俗、是这个是每个地方有每个地方的规矩。对，这倒霉的时候过来天天下雨、不知道这几天咋回事，不了解就是天气候还是啥的。他不是有那个转圈的吗？那叫不倒翁。估计今天也不演。下雨天都没阻碍大家来这儿热情。是啊。他为什么地弄这种地？我后来也想明白。为什么？那么穿这些裙子才没不会太脏啊。他经常有人在那儿脱的。哦，有道理哈。人家真是仔细策划过。对。那蜜蜂就在那儿脱。是，有人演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围上了。完了，明天6号、7号我们就走了。啊。完了，来不了。对。
哦，还有声音。咦，还有声音。要找几个人一块儿可以弹个曲。对。我伞就在这儿买。啊，卖给你十块啊。啊，这里也十块啊。十块。这不景区里吗？好啊，来拍一下吧。这次没玩成，下雨都不上班，也没有活动。哎，哎，怎么办呀？我这对这个有点遗憾。你还特意换了身衣服。对，没事，拍个照。今天就在雨中结束了，因为下雨没有尽兴，但也很开心，增加了新的体验。下一期就是很期待的秦始皇帝陵博物院了，祝大家在旅途中都能有适宜的好天气，拜拜。